舒服啊。哎，同学，小白你来这边上厕所了？哎呦，头发很帅啊，哪边剪的啊？啊，不错，很壮啊。重点的真理。水中的离子反应。重点的真理。干，操你妈什么靠！不念。中毒生是指16岁以下无办法完成国民中小学义务教育的青少年老儿童。不过也下各县市就有强迫入学委员会，加定各方力量，天数侵转中毒生。迄个唔想转到原来的学校读书。也是有适应不良的问题，就会有学校、监护人、法院、社工多方的评估，安排接受专业教育。有人讲，中毒生就像新的团体的资料的共用。爱到得了，强者双脚，强者下行，阮是为着马甲一声，用力拼出聪明，不管路上有个恶蛇。老实讲，俺们是中毒生，像是超过16岁，也就是中介技巧的一种。
合作式中途班，是县市的教育单位结合民间团体资源，提供中读生符合普通老多年弹性课程的机构。我后来也留学几天书2专业咧，不过没想到，就安尼改变了我的人生。羽毛诶都没回来哦，哪里耶？阿婆，是梦里安子谁？学姐，金针菇。每天对我拳打脚踢。什么时候？预产期还有2个礼拜，还好你拔刀相助。我老公都快翻脸了，他说我再不回家休息，他就要杀过来。可是学院里面人手真的不够嘛！拜托学姐，你不要这样讲啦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好不容易逮到机会可以翘课2个月，我开心死啦！而且我念社工校，我念4年嘞，到现在都还没有机会可以派上我这鸡婆天赋啊！对呀，我就知道你跟我是同一款的，像我们这种快要绝种的鸡婆人，不好好利用怎么可以？好了啦，好，我带你去参观，趁着长官还没回来，学生也都在上课，哈。对，这一边呢，来，这是厨房，我们3餐都煮的，有的时候呢还做烹饪教室，好棒哦！这个呢是学生活动区，啊，你看，撞球台、乒乓球桌什么都有，厉害了，厉害了！这边都是术科教室。金毛，你来了。废话，不然嘞，看到鬼啊！我今天早上打手机给你，你都不接，打到家里，阿婆说你都没回家。我回去阿婆都睡了，怎么知道我没有回去啊？好啦，没事就好，去上课。哇，金针菇，阳光的孩子。那现在这边有几个阳光的孩子啊？6个。啊？6个。就6个？不对吧？就算只负责一个行政区域，也不会只有6个人而已吧？哦，对，明天还有一个转介的会进来。再一个7个哪有比较多啊？当然不止啊，这个是要扣掉没有通报辍学，学校根本放弃的；再扣掉通报了也找不到人的；再扣掉家长连这里也不想让他们上学的；再扣掉家暴、性侵、不适任的家长；再扣掉没有家长监护人的哦，因为学生要住中途之家，像我们这样合作式中途班，学生是需要家长或监护人的同意才能入学，所以还要再扣掉来到这里适应不良的，再扣掉呢严重行为不良的，我们也无能为力，或者呢进少年监狱的，反正来这里的愿意上课的，都算是有一些学习意愿，最起码他们还有家庭。哎呦，来啦！这个高主任，他就是我们学员的董事长，也是我们伟大的创办人普罗阿婆的先生，普罗阿公。普罗，PRO professional 就是专业内行的意思啊。跟你说，普罗阿公不只是普罗，他简直是 super pro， 这么厉害啊！哎呦，何止厉害，简直就是传奇！我跟你说，普罗阿公今年年初才因为肝癌2期切掉了1/3的肝。我还没说完呢，这是他继血癌、
淋巴癌、甲状腺癌，罹患的第4个癌症。而且他的2个儿子从小就猝死，所以普罗阿婆才会致力于中途学校，想要帮助其他的孩子。结果3年前，普罗阿婆又因为车祸意外死了。你看，普罗阿公经历了人生这么多的变故，再加上几百次的化疗都没有被打败，整个人光明正向、积极又亲切。我简直不敢相信，世界上怎么会有这种人存在？这样是人吗？简直就是完人！你，你这什么反应啊？是那个吗？对，就是他。爱是不是？阿来你一下，啊？跳上来！那个被冲凉的，听说是普罗阿公的义子，是我们以后的教头、训育组长。你的 boss 哦，长官哦。我长官哦。你死了3个3段呢？啊？你怎样啊？新城也爱发天呢？你做乜解啦？你答應咗你攞埋天數嚇，你是條使就使到人唔充嘅。都可以唔講嘅啊！有冇大兵？在旁边呢，化修加油的呢是我们的主任，董事长呢，就是拿水管在行的普罗阿公啊。阿公，排泄哦，我耳朵冇痕啊！哎呦，姓蒙尼，来，那是。她就是呢，我跟你说那个最够义气的我的学妹玉秀。安慰情嘛，以前安太贤哦，都不用安太岁了。講好，歡迎來到陽光學園啊！愛學園哦，乜嘅都冇，愛的教育。對。阿公還愛的教育耶！你剛剛不是拿水管在行球？在新人的面前，冇講話咧，啊，經驗強人哦，會教頭先嗌哦，神龍擺尾啲，一下就 KO 了。不好意思，刚才等一下哈。今天有新成员进来了，我把那个工作重新分配了一下。好，正义呢是我们的体育老师兼训育组长，好，他暂时帮大妈负责课程安排的工作。艺秀呢，好就负责协助正义，好，然后呢也帮学生那些漏掉的课程去把它补回来，好，兼做一些心理辅导的工作。好 ，OK， 大家为了阳光学园来，我们一起努力。还有什么其他的事啊？还有冇其他的事情冇講嘅？今天学员到学了吗？东东还没来呀。这样啊，以后学员出席你负责。不行啊，怎么可以这样子？今天学员到学了吗？东东还没来呀。这样啊，以后学员出席你负责。不行啊，怎么可以这样子？因为唔可以，亲好啊。唔好啦，啊，好3年的事情都本好3年起下來，係冇？捱主任呢，唔好啦。不是啊，叫东东要有点技术，因为他根本起不来，他每天晚上都要送我打电动。係啊，對冇？佢多麻煩啊，迄個無好，料有錢哦。其實呀，唔係當忝嘅，陳哥哥面對你去戲海啦，前面可以醫院檢查無？戲院同有乜關係啊？去接東東來上學，讓嚴醫捱醫啊！好，那個好，
我们学校就靠大家，好，我们一起把它再创一次高峰。对，那个告诉你啊，以后有什么事情啊，可以问我，大妈不在，我最老资格，好，加油啊！金山姑，你唔是天咁冇派势啊？春来好言，你落後啊，佢咁亂事罪、亂治便宜，而生人嚟講，我會好好教訓佢。因为啊，主任叫侯国祥，客家话就漏黑了。哦，讲一遍，漏黑，讲得比我好。大傻很彩啊，谁叫我啊？你们都知道我要去生小孩嘛？啊，是中辍同学吧？哎，我空庸好不好？中辍是不告而别，我是请假，顶多算是休学啦。好，好啦，拜托你们给点面子，我现在要介绍2位新老师给你们。第一位呢，在我离开的这2个月，他会代替我好好的陪伴你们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欢迎新老师那个张玉秀老师，掌声鼓励鼓励。很漂亮哈、哦，她长得好像金针菇哦。你怎么知道？我都叫她金针菇哎，真的很像吗？哦，好啦，班上同学都叫我仙女啦。很像哦。她是他们班的班花哦。我知道啦，你们对美女都会特别的给她照顾啦，就像当初你们对我那样。不好笑吗？好了，好，那我们来欢迎下一位老师他呢以后是你们的教头不是。训育组长也是体育老师哈，然后呢，他以前也是我们学员的学生哦。我们来欢迎张正义老师，掌声鼓励！哦，帅哥！光头哎，操你个孙中山！铁棒，好久不见。我是之前这里毕业的，然后提保进大学，然后修了教育学分就回来这样子。很厉害。东东仔，我们的仔套啦。喂，我去哪？等一下来家啊。你干嘛啦？以后上课不要讲电话，把手机都交出来，哦，东西放去带还你们。下课再收。还有那个什么，电脑 PSP 嘛，以后上课迟到，看漫画、讲电话、打电动，都照规矩来。当空啊，肩好痛哦，2點開窗，發香。不過讀書忙趕咗啊！哎呦，就是忙人啊！喊我衰呢？我等等好唔好？肩好痛啊！2點開窗。学姐，我真吃很饱哎。好啊，我就怕你将来2个月会吃不饱，所以今天好好的慰劳你一下。哪那么夸张？你很爱吓人哎。等一下，现在这边是怎样？这么乱不用收。没关系啦，等一下我叫教头，叫他们学生自己来收就好啊，没关系，走。那吃饱的学生呢？在那边抽烟呢。
哎呦，来啦！学姐，等一下啦，这样不会管太松哦，烟都可以抽。哎，抽烟是有规矩的，一天哦最多不能超过2根，抽多了就要劳动处罚。啊，如果戒烟成功，就给他记大功1支，还有奖品哦。学姐，这样不会引起争议吗？你知道现在那个烟害防治法实施不是都有？关于这点，我反而很佩服普勒阿公的决定。你想想看嘛，与其让学生私底下偷抽烟，还不如光明正大让他们抽，我们还可以管制啊。如果为了抽烟问题引起师生不必要的冲突，太划不来了。我们要让他们愿意来上学，我们才有机会改变他们，对不对？哎，关于这一点你慢慢就会懂的啊。你只要记住，你一旦接受了他们，就要接受他们的全部。哎，不论优点还是缺点哦，有没有？懂了没？哎呦！哦，后面一点，下面，哦，爽了。很脏耶。干嘛？阿你真的要走了？很厉害。你这个礼拜一定要把99乘法表背好哦。我会教他啦。小星星，爱哭包。87。不知道。56。小杨，那米汉，小饼干。哎，你们都是我儿子的干哥哥干姐姐，你们不让我老咪孩不抱完，我就不生了。我是高龄产妇哎，来老咪孩。很恶心哎，不要哭了。好。恶心死。不一致，来，该你了。来，老咪孩。不一致，你不要再补了啦。我现在都比你瘦，你比我胖。你怎么可以这样说大妈？你们娘哎，哭什么哭啦？我本来就是娘啊！我要是 man 一点，你就完蛋了。金毛，那咪孩，不要。金毛，你要乖乖上学哦。心情不好，你就打电话给大妈，哈。不要，你去抱东东啦。东东，那咪孩，东东，你不要一天到晚在家里当宅炮哦。有空就出来走一走，不要哭了。小星星，小星星，来阿达77， 48。49啦！哎呦，谁有面子啦？要走赶快走啦！我刚刚大便都用完了，谁有面子啊？你们要乖哦，不是要乖哦。怎么哭成这样？你不懂的，他们很可爱呢。什么？这样很可爱？哎，刚才金毛那什么态度啊？很冲哎！我觉得他一定是以
以前老师说那种顽固分子，对不对？你不知道啦，他们抽烟的时候，只有金毛一看到我过来，他就会走得很远。我本来也以为他不喜欢我，后来我有一次听到他在骂其他的同学说：“大妈大肚子哎，你们抽烟不会站远一点哦，它里面有小孩哎。”真的假的？他是这样的人，看不出来。这些小孩毛起来装酷，只是因为他们还没有学会怎么处理分离的情绪。分离的情绪，分离对他们来讲就是被遗弃。他们从小不是妈妈不见了，就是爸爸被抓去关。他们对自己完全没有信心，只能够耍酷、放狠话，把自己武装起来，面对这个世界。学姐，我好惭愧哦。社工系都念4年了，还念那么多什么心理辅导咨商啊，结果我还是犯了最不该犯的错，把他们贴上标签。喂，你们东西吃完都不收的啊？是不是？跟你们讲哦，以后吃完饭，厨余该倒厨余，回收该回收就回收啊，碗筷自己洗干净，听到没有？好。快点。阿达收。等一下，阿蛋不要收。凭什么叫人家做事啊？他只是在。资深做资深的事情就好，以后每个人自己收自己的，听到没有？为什么不吃完？剩那么多？还是一样将食者哦，不要吃那么多吧。这便当很难吃哎，你下次自己吃吃看。我吃的东西跟你们一样。干，这一个才6块。才6块，吃这样你们该偷笑了啦。政府补助、教育局补助，纳税人的钱你们珍惜一点好不好？干，又不是我的钱。这么没意思，唔好生咩？不想吃以后不要吃。不吃就不吃啊！什么态度啊？来，上课了，时间到了，能继续上课。那老师都来了，进教室哦，进教室。你自己收。进教室了，赶快进教室，上课。哎，男人有难命，问某谁叫谁枪。你怎个啊？唔是上阿东啊？我唔讲唔该鸟的啦。做现场做好而已，做现场一念者啊。做唔得本好长会知道，按人家做得，按人家做得。也就说明的哦，这3万的土数，除非帮伊砍成小。哎，你会讲来啊？啊？那比人家说呢？啊？你讲法用做得好一点嘛？用的讲，那咩迄也电发到的主任呢？对嘛？做唔得安尼啊？啊，做啥呢？好戏满台。不过，老实讲哦，人家对金毛的哦，太高铁的啦。俺就会按钮。不好意思。哎，你看嘛看啊？哈？不是哦，你那个小啦。张老师，好久不见啊！怎样啊？讲道理干嘛那么大声啊？刘大保护官，怎么了？怎么会来？你不要亏我的啦，我来找金毛的啦。江老师，麻烦你请金毛出来一下。金毛怎么了？这小子一直很不稳定，最近听说跟小公园那一票又走得很近。
刚回来要请你多费心一下。金毛，今天早上有一群少年在械斗，有人说是你带头去庙口挑衅，是不是？我今天一大早就来了，金针菇有看到。这位是？哦，他是我们新来的代课老师，大妈她去生小孩了。你好，我是刘景和，杨俊康的保护官。你好，我叫张玉秀。你好，刘官，不要什么事都赖在我头上好不好？我现在很乖。金毛，事实就是事实，监视器调出来一看就知道有没有。你现在讲实话还有机会，你已经有3张劝导单哦。你要是不肯讲实话，我真的会请法官直接把你送去感化教育。就没有嘛。好不容易去协商，让你保护管束回来读书，而且你一再保证不会让阿公阿婆伤心。你要是不懂得珍惜这一次机会的话，到时候你不要怪我。哦。妈，快点呐，小杨！白痴啊，放门口了还讲电话，好啦。快点呐！我出来，干那么久。走，早走走，教头再见。拜拜。阿达，你9乘法表背到哪里了？我背到6了。明天早上背7给我听，好不好？好。好。小心回去，啊，拜拜。教头再见。矫正太宽了，哦，矫正的时候是，哦，跟身体平行然后打，战斗姿势摆好，这样子，哦，不要只放下面，拳头没力啊，左拳身体不动，右拳动腰，啊。对的。看那边。我跟你讲，不要打我脸，你听到是吗？什么屌丫妹的，干！喂，有没有受伤？玩成这样，告诉他这么多嘛？现在是玩的时间，对不对？嗯？在瞪什么？在看啊！大还小啊？屌丫妹！不想这样走了？走啊！
转来感觉唔错哦。样咯，转来头一日咁样样办？哎，这心底都有事再讲出来，莫安尼激动，身体会出问题。有问题嘿？医生讲，癌细胞要扩散了，伊喊你用干啥？嘛跟用干啥？出安尼啊？你说治疗吗？挨到两脚踏米干菜嘅人，冇差。二转来，挨是可以放心走咧。讲嘛该啦。嘿，嘛该讲嘛该，喂。二转来吼，嘛该都好咧，啊，有冇？嗯。哎。哎，喂。玉秀转来了。嘿啊，还忙死的。一上人实在做无盘啊，夜爸还得好搞咖啡。Michael 冇送你转来啊？哪有人单日送来转来？用诶，两啥研究哦？冇可能。莫当样牙牙打打呐，莫不想加本 Michael 嘅什么一太对。拜托诶，我叫爱人要动多啊。讲来听啊。好啊。我都妈啥？这种无重要的事情，你按到要做嘛个？给你知道哪件事情还重要？报告校长，爱知道哦，杜四瑶是范青葱哟。给他们江玉秀同学啊，让补习班的课送动用诶，啊。要不要托福有信心考到吗？哈？有，当然咪有。我人讲哦，我根本去上课啊，我遇到一个朋友，他个头那毛啊，染金色的，很酷哦。Michael，对啊，我下班了。我在看学生资料。我跟你说，我今天回家的时候，我差一点说溜子。你不可以跟我妈讲哦。拜托啦，我知道你人最好啦。好啦，我知道啦。我先看。然后你早点睡，晚安，拜拜。
着，你们唔救嘛？你们唔救嘛？主任，你好。哎，贝玲。哎，正义，好久不见。你回来了。对。太好了，布老阿公就很开心。谢茶。哦，来，跟上，来介绍一下。马干。他是教育部的社工，好，佩玲，好，那个他是大妈的代课老师啊，你们可以多联络一下。你好，我叫江玉秀。我叫邓佩玲，你好。哎，小平来。这位是刚转进来的范小平，以后还要麻烦大家多多照顾。不过小平很贴心，很懂事的，对不对？嗨，你好，我叫玉秀。那等一下我就带你们到班上看一看。好，谢谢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有新同学来哦，大家自我介绍一下，互相认识，好不好？你好，我叫大胖，大胖的大，大胖的胖，请多指教。你好，我叫小杨，也可以叫我杨梅。这位是我大哥，叫做金毛，他是个不喜欢讲话的人。我跟大胖还有金毛都是混风飞沙的。风飞沙是什么？风飞沙就风飞沙，你也没尝试。哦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至于我身旁这位美女，她叫做小星星。白痴啊！她混无名的。我知道你不知道，无名小站的。这位更厉害，他叫做余光华，恨魔兽。哎，魔兽我了，线上游戏。他是个哑巴。他也是个宅怕。靠背哦。阿达，讲话，换你啊。我叫王高大，我混家里。家里好啊，我也混家里。小平，那你呢？操，你哑巴啊！靠背，我真要讲。靠背，我本来也要讲，还是不讲话。妈的，我们讲这么多你都不讲话，范小平，别以为我不认识你，国小人家都叫你林兄啦，也不量一下自己胸围几公分。小杨，不要这样，坐下。小平，那我们先找个位置坐好了。那个坐小新后面，小新人不错哦。太梗。爱都挂你。小平，金毛，不可以这样子啊！打就打，再撞就撞。该要你管哦。撞我东西耶！妈，你东西又是不良心的。谁要怎样啦？你不要敢这样骂我！你不是当老大了吗？连女生都打，这样。大过一只了，就这样。张老师，你不要动不动给人家记大过好不好？金毛，你跟小平道歉。关屁事啊！来没多久，废话那么多。你跟老师这样讲话的，再大过一只啊！快点不用念。他妈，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你苦还是要给你当老大？
刘俊哥，你给我回来啊！哎，张老师，张老师，我在教学生，请你不要插手，听到没有？我迄件也唔拉，唔过我无了解提防做得搞我啊！无办法啦，这件事情做较好对的啦，有要清楚无？你凭什么要我们替他想？你知道我们在想什么吗？你爸杀人猪好吗？你爸打你长大吗？你爹妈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吗？什么同理心啊？小姐，你来拿衣服哦。你刚搬来的哈。小姐，小姐姐。断气啦，我本也求生。多重新的眼，自由呀自由，不可受离途。见多少个人来自汉江归唔得。莫变数啊，莫变数，大海平。